卫生福利部统计哦，30岁到45岁，国内民众4个人都有一个哦，有压力、郁卒等心理的状况。所以去年哦，推出的少年族群心理健康支持方案的扩大来办理。8月开始，15岁到45岁的民众，拢会当来使用一档免费3次的心理咨询。今年未满40岁，陈先生伫咧做业务主管，一共一个今年要读小学的囡仔。甲真侪兼顾工作甲家庭照顾的三明治世代同款，定定感觉压力真大。聚餐的时候，其实我们就会稍微闲聊，那其实也蛮常常听到说，你工作蛮顺利的，但是你会从他的跟我们聊天分享的过程中，会觉得他其实他也蛮多心里面的一些压力。自己给自己很多传统女性的观念，还是要做好妈妈，然后太太，然后女儿的角色，觉得好像把时间都分给了所有的人，没有什么时间给自己沉淀下来跟照顾自己。我要补通给个人常常看到的精神疾病，忧郁加焦虑，以30到45岁人口的成型率上关，最近10年成型率是到25%左右。每4个人内面就一个人有心理困扰的问题，所以扩大少年族群心理健康支持方案，把年龄的上限由30提悬到45岁。自今年8月开始，15到45岁青壮年族群每一个人一年会当用3遍免费心理咨询服务，同时服务也改制，用个上网到地域的医疗诊所有效，唔免搁再一间一间敲电话。扩大举办到45岁，所以15岁到45岁的年轻伙伴或青壮世代，只要你有需要，有免费的3次心理咨商，后续还会有高风险的转介。那服务的民众呢，额外受惠的有高达525万人。如果你发现自己有睡不好、吃不好，然后心情不好，还有脾气不好的时候，可能就要留意一下，大概心理健康这个部分是一个提醒跟警讯。心理师鼓励青壮世代。那是伫咧工作或者是家庭的变化，人生的多重角色转化，加减会感觉迷失甲困扰。这个时阵就应该找专业的人员斗相共，协助身心的健康。记者综合报道。